枕边人打呼，你要帮他听一听。这种没事，可能是太累了。这种正常，睡觉放松而已。这感觉像在施工，但也没问题。这个就有问题了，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哦。那睡眠呼吸中止症呢，会用6个自我检查的方式。第一个，睡觉是否会打呼；第二个，是否容易浅眠容易醒；第三个，是否容易口干盗汗、夜尿频繁；第四个呢，是否常常容易头痛；第五个呢，白天是否容易疲劳、嗜睡、狂打哈欠；第六个，工作或念书的时候是否容易注意力不集中呢？有以上这些征兆，别忽视，可以去大医院检查看看哦。关注新高小药局，让你每天睡好觉。